越南挑戰中了學，紐亞那婦聯協會嘅送餐演日，當然都會準時將小小嘅愛心盤包送到土雞老人嘅手上，同時仍然愛送兩餐。不論愛行幾日，路況幾唔好，嚟到送餐演日，從諗住小利，從諗住驚過，用感恩嘅態度做呢份條路。路啊，遮細條，做歹起來無？袂啦，啊，都幾十年啊，吼，路攏嘛安尼，袂啦，習慣啊，幾十年啊。啊，你是安怎才送便當？因為咱手吼，佮殘障吼，啊，外口找頭路嘛歹找吼，也無有我這個機會安尼吼，這個工課忙做安尼。全面來到送餐演日，唔單止係送盤包甜甜，還更要書自己關心。最係嚟到老人家行動都唔易騙，所以願意兩隻小小嘅盤包溫暖老人家嘅胃，兩擺親切嘅門口溫暖佢哋為先。安尼啊，吼，啊食較累無？哈，食會飽無？會啦，會啦吼，安尼我先來報名去，吼，啊是咧顧好去。鏡頭高曬到玻璃磚嘅菩提創창村，兩位就係9年之後，會對照顧土雞老人所成立嘅單位。而呢正係廉署安置，會對老人家大業咗之後，將朝創大到呢一片。因為他沒有子女，也沒有親人，然後我們捨不得把他送走，然後就現在我們工作會幫他洗澡，幫他換尿布，餵他吃飯。他也是我們這邊目前最年長90幾歲的老人家。雖然講大到創창村，完全唔是小事鬧大問題，我哋一群老人家5年前冇付出接受人生嘅天數，所以自家族要記搶財，有時村呢係咪拿去賣？最近3、4年也開始接受團體填餐。創창村嘅村長表示，希望自家在強強行上自立自路。咁有冇上過就要食飯？我不吃飯沒強用愛付錢啦，來家有幫助也老人家有幫助也給災後重建的事情。我想我們雖然目前還達不到自主，但是我們起碼自立，也讓阿公阿媽他覺得他為自己的生活在努力，即使他的力量並不大，但是他為自己的人生盡一點力了。而創辦人嘅大地圖，想講從東東人嘅家人都盡快貼，也轉出嚟社會嘅愛心同關懷。本嚟啲老人家做咗安田嘅生活，不過對啲後輩所產生嘅社會福利制度，可能就係有關嘅單位所認同來關注嘅素材。下次李豐基南條報道。